大家好，我是潘大帅，欢迎来到本期大观战。观战一把，目前国服 S1 路头、昆虫、邮差、佣兵、前锋阵容方面来讲，这套阵容打路头，还蛮不错的。要修机有修机，要救人有救人，然后昆虫和前锋还能够保保队友什么的。看一下开局吧，因为开局这边选择抓的人是邮差。点位上面来讲，这个点是比较难抓的，但是鹿头这边的身位还可以啊。看这只狗能不能咬中，狗放反了，那第一刀有了。这一刀鹿头这边应该是想来防一下他的一个飞轮啊，所以说没有直接出刀，因为这刀出刀，然后中间他的一个那个后摇动作，邮差这边是有机会去翻这个窗的，所以说他这边选择先用一钩来破你这个飞轮的感觉。那这边摇钩子，狗咬中，但是又有钩子啊，要看就逼你，哎，假装我要交飞轮，实则我钩墙，就是不让你交出这个飞轮。好，你交出飞轮以后，我再一个把你带走，非常的险。我们可以看到，现在这些顶尖的监管者在面对求者飞轮的时候，刚开始不适应，对吧？现在慢慢都适应起来以后，求者就不太好去用飞轮，你只能拖延时间。但是鹿头这边，或者有的时候我们看杰克、小丑，都是故意的先把你这个飞轮逼出来。这个夹子把口子封住，前锋也撞不进来。整个击倒，我觉得是路途的一个保平真胜面啊，保平真胜面。这块板子破掉，这个点位拖嘛也能再拖一会儿，但也就这样了。而且在防守端的话，因为这路途我们观战过几，他带的是拘禁狂，所以说他在防守端用钩子卡住你，然后博弈震慑，这边佣兵被迫跳护臂，完了。这个位置，这个血线很紧很紧，哎呦，可以吧？这波佣兵救人也是非常非常的极限啊。就其实这种大家可以看到，就这种的话，你虽然说这波佣兵救人，但是有一半的情况是救不下来的。我们观战过好几次了，他配合着拘禁狂用自己的一个思路去压迫求人者，这边经常会打到非常好的一个效果的。再一勾，哎呀，这一刀这一勾没打出伤害，这一勾打出伤害到二级人的话看挂哪里。前锋的话最好撞救，我觉得前锋最好撞救，不要再博弈了吧。想博弈嘛也行，富贵险中求。但是因为是这样子的，这波为什么我觉得撞就比较好呢？因为穷者的机子压根不够，你不可能说这边等到昆虫那个佣兵再去修一台新机的，前锋这边拉球撞好，那我给你来了啊。我这边的话用钩子压住，待会儿再给大家讲为什么我觉得撞就会比较好。好，这就是为什么。第一呢，你救人有风险啊。第一，救人有风险。第二点呢，就是你们的机子压根不够，差一台整机，对吧？我们现在看到差一台整机，也就是说你这边即便是卡了一个比较好的血线把人救下来，前锋后面得有120分的发挥，可能才能把这个邮差保活。120分都不行，他得200分的发挥才能把这邮差保活成一个四人开门战。那么这个可能性极低，但是如果说你卡血线救人呢，会出现刚才那种一勾勾出一个震慑，然后一刀直接被带走的一个情况，就是风险大于你的收益。所以说当时选择的话，我觉得撞救或者说不救都可以，但是这样救呢风险就比较高。当然因为我们上帝视角嘛，站着说话不腰疼，毕竟而且对我们来讲呢也是一个叫什么呢，就是不是我们的分嘛，对不对？人家穷人想上分的。因为还有一点就是在排位当中，很多的选手或者求者有讲过一点，就是平局四把平局好像不如一胜三负，好像是这么说吧，四把平局上的分不如一胜三负。所以的话昆虫想要去摸起这个佣兵也比较难的啊。现在其实应该是没有机会了，应该没有机会。你可以看到这个鹿头的话，这一局就是看这个鹿头的一个防守，他的这个防守确实让我们感受到了就是国服顶尖鹿头的一个压迫感。在椅子面前配合三点狙进狂，就我们喜欢玩鹿头的观众可以抄一抄他的打法，学一学他的思路啊。佣兵这边叫自己，那回身过来无限勾找佣兵啊，叫佣兵击倒以后，这边底牌切技能就可以了。这应该是一个死局
局四杀，应该没有其他机会了吧？我们来看一下。现在起一台新机子，佣兵这边的话，下一个勾已经不，鹿头的话下一个勾已经好了。佣兵这边的话，应该是必倒的，应该是必倒的，没有任何的悬念。一勾过来，他想不擦，他想不给他留那个，他应该是想勾一下，然后直接倒地。排到位置，找到昆虫，完成四刷啊，没有其他悬念了，甚至会切个闪吧，好像也不会切，因为它是一勾一刀，可能会切个金身，用眼，切个放狗也行，其实，我觉得切个放狗是最好的，切个放狗稳定定住，不一勾一刀，风甲，一勾没勾住。那等下一勾，这刀应该不太会出，他应该会等勾啊，等勾这完美的避开了正确答案啊。好的，那么本期视频呢到这边就结束了，也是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哎，没有投降吗？